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款捷豹机器人啊，我们这款机器人是苹果手机版的，免越狱安装，直接覆盖官方微信，不属于多开，没有封号的威胁，然后可以做到100%ID 来提取识别啊，不会发生错误，然后机器人账号不需要添加任何人为好友。如果说封号了以后，直接换一个机器人上来，可以继续统计啊，所有的数据全部都无错漏。然后这款机器人支持所有的常规玩法啊，有装、无装、闭门、三攻、排九啊，开船玩法，然后可以做到全程自动，不需要手工操作啊。然后我现在介绍一下这个软件的下载啊，我现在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这个是属于官方微信啊。如果你的手机没有越狱的话，要先把官方微信删掉啊，就算手机是越狱了。有很多的版本可能也不能直接覆盖掉官方微信，那么建议你们还是把官方微信删掉啊，像我这个版本就可以。然后我这版是那个官方微信啊，我现在直接打开下载地址，直接打开下载地址，然后在那个苹果自带浏览器里面打开，然后点击安装，然后点安装，然后退回桌面。啊，现在它就把官方微信直接覆盖掉了，下载速度也很快。好，直接覆盖了官方微信以后啊，这个时候会弹出信任啊。如果说你手机版本比较高的话，需要自己到这个设置，然后再通用，然后在这里有一个设备与管理，里面点击信任，然后才可以登录。现在输一下密码。好，现在这个软件捷豹就下载完成了，而且是直接覆盖官方微信，所有的聊天记录都在。但是有很多手机是没办法直接覆盖的，建议第一步还是删除官方微信，然后再复制链接到苹果自带浏览器里面下载安装。好，安装完成以后会有一个授权码，然后退到这个主页，点击这个授权按钮，然后在第一行直接长按粘贴。然后这里说明一下，第一次激活的时候会让你设置一个密码。你如果说换手机了，或者说微信被封了，你换另外一个微信上来，直接输入这个授权码跟你设置的这个密码，它就直接可以激活。啊，激活成功以后，建议保存这个页面啊，保存本页面的授权码及密码啊，以示概不补换。好，现在进入一个群，它会弹出一个悬浮按钮，然后这个按钮可以拖动啊，点击以后它会有4个功能键。然后现在稍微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先点击设置按钮啊，点击开启机器人，那它会把这个把这个群绑定啊，那么直接在这个群里面进行游戏。现在我们进入后台啊，它支持有装、无装、闭门啊，闭门还在写，暂时无法使用啊，马上就可以上线。然后游戏牛牛牌九，然后是圆角分啊，角分，然后分，然后支持喝水模式、积分模式，然后同点怎么比啊？闲加发生同点同金额了以后怎么比啊？闲加同点同金额以后怎么比啊？这些都可以设置，功能都是很全面的。然后这些是超时设置啊，装超了以后怎么办？然后这是装头包、无包、装点包，然后闲无包的这个认包的这些逻辑。
好，下面有一些特殊玩法设置啊，有一些群它可能是闲加1至3点要认输，那你就设置1至3点啊，然后4至5点装大，你设置4至5点啊，如果没有需要的话就不需要开。然后这里0.01啊装作废嫌免死啊，不需要的可以关掉，这里都可以自己设置。然后设置格式一定要统一，它这里会有说明，设置错了以后会弹提示。然后有什么问题的话，直接点这个问号，它这里都会有一些比较详细的说明。然后这就是我们设置的是牛牛啊，如果是牌九的话，它这里是点数啊，是牛牛，它这里是牛数啊。然后倍率就是说拿到牛一啊翻几倍，抽呢就是说如果说啊这里底下有一个这个位置有一个闲牌型抽水啊，它是抽它的盈利。你比如说闲，你这里设置1%，闲如果拿到牛一赢了100，那么它会抽1%就会抽1啊，就这个意思。如果不需要的话可以不设置。然后这下面都有金牛啊、对子、顺子啊、倒顺、满牛、豹子都可以自己根据群规选择啊。然后这个闲牌型费是扣闲的，看是要明扣还是暗扣啊。因为这里没有设置，这里全是零，抽全是零，所以说你明扣暗扣都没用，因为它没有设置啊。然后如果特殊牌型直接打平，发生特殊牌型了以后，它可以直接打平。然后自定义牌型你可以添加这里比如设置1等奖，然后088，比如啊，这属于对子啊。但是你如果说设置了自定义牌型，这个088就是根据自定义牌型来统计啊。牌型大小就是说这个牌它多大，你比如说牛9它就是9啊，牛6它就是10，你要比牛6大，那你可以设置11啊。你要翻几倍？你比如翻10倍啊，要不要抽水啊？这里都会有说明牌型大小啊这些啊，点击保存。然后这是下注设置啊，最高下注用户多少积分，最低多少，最高多少啊，我们都可以设一下，功能都是很全面的。最高下注1000啊，可以是固定最高下注1000，也可以下注庄分的百分比。这是在有庄的情况下啊，你如果选择无庄模式，这个就是不能使用的，因为它没有庄，所以说不存在庄分的百分比啊。然后可以开启梭哈啊，这些都可以自己选择。然后当你这个压注过高，你比如说设置最高下100，然后用户下了200，他这个地方可以选择艾特他提示啊，压注过高任100，也可以无视啊。我们先都开起来。然后这个压注过低或积分不足，你比如说他没有分下注了，他会提示他无分下注无效啊。然后这里可以抢包，就是没有下注的用户抢包可以扣分或者认注啊，正常统计或者扣分。我们选择扣分好了，扣个100。然后这里有群费设置，上装主要是一个上装费跟续装费啊，然后可以显示它的这个，你比如说上1000抽5%，如果说你这里选择显示上装积分，它会在庄家账单显示为开庄金额是1000。如果显示抽水后积分，因为你抽了5%，它会显示上庄金额是950。但是所有的上装费都是在统计的时候才扣除的，你在统计之前任何换装都不会把这个费用扣掉的。啊，这里有庄赢抽水啊，百分比压注抽水百分比，人头抽水，固定抽水啊，可以明扣暗扣都可以选啊，我们都给它开起来。然后红包费用就是发包的金额要不要从庄身上扣回来。然后这里有名片上下分啊，我们等一下也可以试一下。你要先创造一个股东群啊，比如说我已经创好了，这个是股东群。然后积分变化，所有给用户上分下分以后，它都会投射一张上下分的详细清单啊。光开起来没有用，一定要设置一个群啊，不然他不知道把这个账单投射到哪个群里。
然后恢复账单，就是说你比如说数据全丢了或者手机丢了，你任何换手机了，你只要把那张土豪榜直接粘贴到这个里面啊，然后长按粘贴啊，来点恢复。因为现在都没有数据啊。然后群费统计，等一下开过以后，我可以给大家演示。然后自动统计，所有都可以做到全自动。啊，我等一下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然后这里是自动投射土豪榜啊，显示下注用户积分。然后庄家走势开一下，异常号功能开一下。我先给大家演示一下有庄牛牛2位玩法啊，然后喝水模式吧。好，我们现在演示一下上下分。我们先设置一个庄家，啊，设置它为庄家，然后可以先给它上分，因为现在都是0分。你比如说，每个人上1万的积分，然后你给他上500的庄，上庄500，然后它会弹射是否开始下注，你点开始下注啊，它会自动推回群里。然后这个账单都很清楚啊，最低最高下注金额。然后现在是刚开，这些用户全部都没有分，所以说它会提示啊积分不足，下注无效。那么我们给他上分也很简单，点击他的头像，然后点积分设置啊，统一给他们上1万的分啊，都非常方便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直接可以提下注啊，因为刚刚已经分上去了嘛，现在是有分的情况。然后我们现在发个包，因为我们后台开了自动统计账单啊，你不需要去点这个红包看有没有领完，只要领完以后2秒之内，它一定会自动统计账单的。好，现在领1、2、3、4、5，还有一个包。好，现在领完了。好，它会自动统计账单。啊，因为这一局是喝水模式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账单。啊，因为我们刚刚给庄家上分只上了500，少按了一个0啊，看一下，对，本局双分475啊，少按了一个0，所以说喝水模式啊，用户喝水。然后我们可以再演示一下恢复上局账单，啊，点击恢复啊，因为为了保证数据的准确性，恢复上局账单以后会把庄下掉的啊。你们如果要重开的话，重新设置庄家。让我们投射一下土豪榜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重新设一下庄，啊，给他上5000的庄分，然后点击开始下注。因为现在用户全部是有分了，所以他就不会艾特他提示了。我们现在再点一下提取下注，可以用刚刚的那个红包重新统计，也可以发新的红包。红包点开以后，里面会有个统计按钮的啊，这一局就正常的，没有发生喝水的情况。然后有庄家走势，啊，然后各种扣费。然后我们现在演示一下异常号，比如说演示一下异常号跟这个闲家抽水。你比如看第二个，他抢了个包，第二个用户抢了包0.09啊，我们后台设置一下，0.09属于牛9啊，你比如说抽10%，然后我们重新开始下注啊。我们其实如果说
只要把这一局账单删掉，因为他点击开始下注以后会向上查找账单，然后上局账单以下的下注信息全部提取。我们只要把这张账单删掉然后我们点提取下注，就不需要用户重新下注了。然后点红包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0.090.09喝水赢640，它底下会有一个我们没有开明扣，没有开明扣。我们先打开明扣，然后点保存，好，然后给庄家续一下分，因为他分已经输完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是测试所以不需要重新下注，把这局账单删掉，然后点提取下注，然后还用刚刚的这个红包。好，我们看第二个玩家，他0.09他赢了9倍，应该是赢900的，但是我们设置了抽水10%，那么他只赢810。然后这底下会有一个闲倒数第1、2、3、4第4行会有个闲排行费，扣掉900这是明扣你如果关掉就是暗扣。然后我们再演示一下异常功能，这个输加0.03，输加0. 我们演示一下自定义功能，添加自定义，比如一等设置名称，一等奖，它是多少？0.03，003，牌型大小，先设置个15吧，倍率1倍就行了，不抽水。好，再把这局账单删一下，就可以提取下注。刚刚那个0.03是输给庄家的。这一局赢家榜0.03一等奖赢1倍就是说自定义功能都大于其他的牌型你其他牌型设置几倍，反正自定义如果设置比它大，就会比它大。然后现在再演示一下，看看演示一下自动功能吧。你如果开启以后，上局账单结束比如说3秒，它就会自动投射庄家的开始下注账单。你还可以设置最低开庄金额的要求我这里就不设。然后你还可以添加一些自定义文件、自定义文字。你比如说开庄还可以添加自定义图片，但现在还在测试马上就会放出来。然后投射完开始下注账单以后几秒，它就可以自动提取下注。我们比如设置10秒，然后也可以文字安静，然后这个自动统计账单。好，我现在演示一下自动功能。我们已经有庄家的，我们点开始下注庄家已经输完了这个分，我们就演示那个积分模式吧。积分模式的话就不需要一直给庄上分了。然后现在发包，含庄是6人，现在都是全自动的好，现在把包点掉，自动统计，过3秒以后自动开始下注不足我们有一个0，因为庄我们开的是积分模式，庄现在已经是负3600了，我们还是老实一点，把庄的分上去吧。先给庄上10万的分。好，庄有这10万的分，然后现在可以给他上庄。你看给他上多少庄分？比如说上5万。
如果你不给装上分啊，你不给装上积分啊，直接上装分也可以。你比如说上10万，那么这时候它会显示它的总积分，它的这个积分-5万。然后到时候如果说用户就是玩家把那个米打过来以后啊，打了5万，那你这里再上上去，它这里就会变成0的，然后的积分都是一样的，不会错的啊。然后点开始下注。过10秒它会自动提注，对，这都自动的。然后现在发红包，好，红包点完了，3秒内它会自动统计。然后现在过3秒以后，它会自动开始下注，啊，然后会投射自定义文字，然后10秒内它会自动提注。然后现在再发红包。这个模式比较适合无庄，因为你不需要设置庄家啊，反正参与下注的人他都会自动提取，时间都可以自己设置，你只需要操作发红包这个操作就可以。好，现在再点红包，好，3秒内会统计，然后过3秒会投射开始下注账单，然后过10秒以后会自动提取下注。好，这个时候的话，就是红包其实也可以用以前的红包，因为你点开红包以后，它右上角会有一个统计按钮，啊，这都没有问题的。就是说你在实际操作当中，啊，怎么样，就是自动下注的情况之下，你怎么样用手动去干扰它的没关系，它都可以提取下注，提取下注都可以，啊，都不会有任何的影响。然后再点点任何红包都可以统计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功能关一下啊。然后演示一下，简单演示一下武装吧。因为你有装现在是有装的情况，你直接切换到武装，它会帮你把装下掉啊。武装你直接点开始下注就可以，提取下注，然后发5个红包。操作是非常简单的。好，红包点完了。啊，这是武装模式。啊，包括这些刚才设置的这些费用都在的啊。然后给大家介绍几个比较容易出错的操作当中比较极端的情况啊。那个异常号的功能，我现在开起来，演示一下比较极端的情况，比如开始下注，提取下注，然后我现在演示抢包。我们先看一下闲无包是什么样的操作。闲无包是任尾包，比如说我们选择作废啊，我们试一下。好，现在有一个抢包用户，然后抢了你本来就很美的包啊，我们又开了异常号，可以看一下这个异常号的功能也比较强大
可以说作废认伪包、认被强包、改包。我们比如设置一个别的软件都没有的改包功能，我们给它改成0.11，改成对子，好，发送。这里会显示R3抢了你本来就很美的包我们看一下R3是没有下注的第一个点包，然后你本来就很美，没有点到包，属于无包用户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账单，你本来就很包0.10，刚才是改0.10还是0.11忘了0.10。这里没有0.10，刚才应该是按了0.10它就会根据你异常号设置的金额0.10来统计然后R3抢包后台设置了扣100就同一个红包，我们演示一下其他的功能。R3，我们比如说认注100，然后把账单删掉测试一下，提取这个下注就不用重新下注了。统计会有个异常号刚才是改包嘛，我们现在比如说作废，然后R3的话，刚刚是抢包扣分，现在是抢包认注。你本来就很美无包作废，然后R3抢包认注注100然后0.02，R3抢了0.02，就是各种极端情况下它也不会出错。再看一下数据这一块数据的功能也是很强大的。这是群费统计就刚刚这一些一共是7173总计，然后一共12期每一局都写的很清楚。然后在用户的积分详情，数据记录可以查看当天1周内全部包括自定义日期都可以比如查当天的上下分记录，这是R3刚刚的上下分记录，然后这是R3刚刚的游戏记录压注就是他是庄家第9期他是庄家，然后中间有几期没有参与然后基本上常规玩法都有操作也很简单，数据也很清楚然后所有功能都会更新现在如果说有什么问题，都是当天修复的技术24小时处理的。然后有其他的问题的话，可以联系代理。那我视频就录到这里。